那一边就是声母城，声母城像巨人的大嘴巴，嘴唇上住着波、坡、摸、佛。波伯伯的脖子可长了，我是长脖子波。长颈鹿看到了，说：“居然比我的脖子还长。”大姐姐啊，她喜欢张大嘴巴唱歌啊啊啊！这一位是小一姐姐一，她最喜欢拿着放大镜。咦，这是什么？咦，那是什么？小鱼像条美人鱼，它最喜欢吐泡泡。啊，游戏开始，转转转转转转，停，嘴巴张大，啊啊啊！拍苍蝇 ，Go， 哇啊，爸，跑哦，跑。嘴巴扁扁，